今天的妆效整体就是比较自然，但是口红是不是有点深了？口红是 walk of shame。我可以看看这里的光线，这里的光线会不会自然一点？啊，这里颜色还可以。最近非常喜欢这种自然的光线，还有妆感比较淡的眼妆。